2024年的第一顿冒烟辣牛肉面。煮了2份，是个双拼。这个面是真的好吃，去年吃了1年都没吃够，今年继续。
辣又过瘾。推荐非常好吃，能吃辣爱吃辣的姐妹闭眼冲。姐妹们，今天吃的是超黏糊麻辣烫，还有这个小笼包和鸡腿。先吃一个小笼包。
来吃炒河粉啦，姐妹们，这个真的很好吃，这次没有炒碎。这个河粉是我们超市这边买的那种湿河粉，这是蕨菜，这个蕨菜你们空口吃都很好吃，不齁咸。